明清时期的中医药发展简史，时间大约是公元1368至1840年。明清时期，本草学进一步充实和发展。一是中药学著作数量多，明代超过了元代以前历代本草学著述的总和，并取得了突出的成就。清代出现的中医药著作更多，但以普及性为主。二是内容丰富，涉及面广，不仅有综合性中药著作，也有不少专题性中药著作。在生药研究、药物分类、药性理论的发挥、食疗药物等方面，都有了新的进展。《本草纲目》就是中药学高度发展的标志。《本草纲目》以前的药物学著作有《本草发挥》《救荒本草》《滇南本草》《本草集要》《本草蒙选》等。李时珍的《本草纲目》李时珍是湖北蕲州人，著有《本草纲目》《平湖脉学》《奇经八脉考》《本草纲目》总结了16世纪以前的药物学，纠正了以往《本草》书中的某些错误，提出了当时最先进的药物分类法，系统地记述了各种药物的知识，纠正了一些反科学的见解，丰富了世界科学宝库，记录保存了大量古代文献。《本草纲目》全书52卷，约200万言，收药1892种，附图1100多幅，复方11000余首，是集中国16世纪以前药学成就之大成，在训诂、语言、文字、历史、地理、植物、动物、矿物、冶金等方面也有突出成就。本书17世纪末即传播，先后多种文字的译本，对世界自然科学也有举世公认的卓越贡献。《本草纲目》以后的药物学著作有《本草书》《本草备药》《本草丛新》《德配本草》《本草纲目拾遗》《植物名实图考》等。方剂学方面，普济方是中国古代最大的一部方书，几乎收录了15世纪以前所有保存下来的方书内容，可谓集15世纪以前方书之大成，收入61739方，239幅图，保存了古代大量医学文献，其价值已超出方剂学范围。明代吴坤撰写的《医方考四卷》，选录历代常用医方700余首，按疾病分为中风、伤寒、感冒、暑、
湿、瘟疫、大头瘟等44类。每类前有短论、略俗、选方范畴，方剂后均复方、方义解说，在明代的方剂学著作中较为著名。清代医家汪昂撰著《医方集解》三卷，书中搜集切合实用方剂800余首，分列21枚，每方论述包括适应症、药物组成、方义、复方以及加减等等。该书内容丰富，诗意说明流传甚广，是一部非常有影响的方剂专著。清代名医吴以洛编著的《成方切用》是继《医方考》《医方集解》之后又一部较为著名的方论类著作，广泛收集历代有效成方，对治疗原则、组方理论、实际运用等与方剂相关的问题几乎都有所论及。全书共收正方656首，含有内经12方，复方与内方共446首，涉及佚名31个，合计收方1102首。温命学形成和发展。宋元以前，温病归属于伤寒。难经58难中说，伤寒有五，有中风，有伤寒，有湿温，有热病，有温病。伤寒论中说，太阳病发热而咳，不恶寒者为温病。宋元时期出现温病脱离伤寒体系的趋势，刘完素倡用寒凉，突破辛温解表和先表后里的治疗方法。明清时期，温病脱离伤寒自成体系，明初医家王吕在《医经溯回集》中明确提出，温病不得混成伤寒，从理论上开始区分伤寒与温病。清代温热病学形成了自己独特的辨证论治的理论体系。主要温病学家及其贡献：吴有信代表著作是《瘟疫论》。吴有信字幼可，生活于明代末期，著有《瘟疫论》。吴有可认为，瘟疫不同于伤寒，与一般的外感疾病，根据其发病突然、具有流行性的特点，提出这是由于天地间存在着一种戾气，毅力之气、意气等等。吴有可突破了六气治病的传统观点，提出了新的传染病病源观点，这些已被现在的医学、微生物学所证实。吴有可的戾气学说是对温病学的
一大贡献。瘟疫论可以称之为第一部传染病学专著。叶贵、叶天士著有温热论，温热论创立了胃、气、营、血的辩证论治方法，提出了胃之后方演气，营之后方演血的从浅入深的认识原则，一定了在胃汗之可也，道气才可清气，如营又可透热转气，入穴就恐耗穴动穴，只需凉穴散穴的治疗大法。在诊断上则发展丰富了插舌、咽齿、辨斑疹、白胚等诊查方法。与叶天士同时期的著名医家薛生柏撰写了湿热调辨。薛生柏生活在吴县，对湿热病的研究突出了湿邪与热邪相合为病的特点，抓住了湿热二邪轻重不同的要害，并结合脏腑、三焦、表里等辩证方法，使之融为一体，解决了湿热病的症型辨析，有利于临床运用。在治疗上既有温化、清泻、清热祛湿助大发，又有补阳、益气、养阴、生津的变法与配伍。清热不碍湿，祛湿不助热，扶正不碍驱邪，驱邪当注意扶正等等，体现了湿热病治疗的特点，影响深远。清代著名医家吴唐、吴举通撰写了《温病调辨》，这是吴举通多年温病学术研究和临床总结的力作，全书以三焦辨证为主干，前后贯穿，师结温病全过程的辨治，同时参与重经六经辨证，刘和健温热病机，叶天士胃气营血辨证，以及吴又可瘟疫论等学说，析理治痿，病机甚明，而治之有方。王孟英撰有《温热经纬》，卷一二选集了《嫩经》《伤寒杂病论》中有关温热病的论述，并引入前人的著文，以善明一些温热病病源、症候辨证以及治发。卷三四采集叶天士、陈平波、薛生柏、于诗瑜等研究温热病、湿热病、疫病的心得，将温热病的辨证按叶天士分为胃、气、营、血四个阶段，用以具体说明热性病的发展规律。末卷为温热病
分论共选113方，全书以宣其仲景之文为经，耶削诸家之变为为，参考各家有关著述，并有较多的个人见解，是较有影响的温热病专著。这一时期人痘绝症书形成，发明时间种痘书起于明代隆庆年间，最迟于明代中期已有种痘之举。满族人因其背地寒冷，未受过天花侵袭，而多不具有免疫力，清兵入关之后遭受到了天花病流行传染。预防的方法有痘医法、鼻苗法，包括干苗法、水苗法、姜苗法等。人痘绝症书成为人工免疫的先驱，对医药学的发展有重要影响，尤其对免疫学的发展有很大帮助。临床医学的新进展，嫩科的代表著作有张介宾的《景约全书》。张景约是明代中医药学家，14岁时随父亲与京师之中波兰京师白家，拜名医金孟石为师，对嫩经颇有研究，精通易经理论，能将知学与医学沟通，认为医易同源，是指医理和易理都强调阴阳的变化，强调辨证求本，提出二纲六变之说，善用熟地，强调甘温固本，常用温补剂，被称为温补派，也称其为张熟地，撰有《内经》《内经图义》《内经赋义》《之以录》，晚年积成《景约全书》。外科形成了正宗派、全生派、新德派，儿科有万全、万弥斋医书五种，王肯堂右科正治转神，陈夫正右右集成，指出指纹在儿科疾病中的诊断价值，提示于浮尘分表里，红紫变寒热，淡治定虚实，有临床指导意义。针灸与推拿代表作有高武的针灸巨婴，杨继周的针灸大臣。人体解剖学，著名医家王清任1930年，王清任曾亲见瘟疫灾区儿童尸体30多例，又数次前往刑场观察死刑犯的尸体内脏位置，将其绘制成亲见改正脏腑图。王清任散发了人的灵机即兴，不在心在脑，认为耳、目、鼻、舌等的功能都与脑相关，认为
著书不明脏腑，岂不是痴人说梦？治病不明脏腑，何意盲子夜行？”梁启超称王清任为中国一介极大胆之革命者。医林改作中约有三分之一篇幅为解剖学内容，根据自己所见绘制解剖图，以改正前人之错，描述大网膜、小网膜、胰腺、胰管、胆总管、肝管、会咽、胃、肝胆、肠、肾、膀胱等器官的形态与毗邻关系，大体上是正确的。他还创制了许多和穴化瘀的方药，其中通窍和穴汤、薛府茱萸汤、歌下茱萸汤、少妇茱萸汤、身痛茱萸汤、补阳还武汤等等，都有很大影响，是临床上确有疗效的著名方药。